大哥，男人在街上看见美女先看哪里？那别的男人他是先看脸再看胸，我和别的男人不一样。那你先看哪里？我先看看我老婆在哪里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，我从今天开始准备戒烟戒酒，请你监督我。戒什么烟？戒什么酒？男人不抽烟，活得像太监；男人不喝酒，活得像条狗。哎呦，这是高手。老公啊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。啥好消息？我已经两个月没来例假了。我真的呀？你这么早就绝经了？真的，我他妈刚延期了。哎呀！睡觉。媳妇儿，大白天睡啥觉啊？咋的？白天就不能睡觉了？媳妇儿，你放我一马吧。我前天放你一马，我昨天又放你一马，我今天再放你一马，咋的？我放马吧，我弼马温呢。来，睡觉。鉴定结果出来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处理啊？你带两个孩子走吧，这些年抚养费、精神损失费这些我也不找你要了，离完直接走人。凭什么我带两个孩子呀？两个孩子都不是我的，还要我给你养啊？搞笑。那我要带也是带一个呀。那大儿子是你跟你前妻生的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服务员幺零下，说一下这儿。哥，您一共消费240元。240啊？嗯。200行不？哥，不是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你先别说，200行不行？哥，不是，你别说话，我问你200行不行？哥，那行吧，正好200。嗯，老妹儿，嗯，哥问你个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你刚才想说什么？哥，我刚才想说，我们店内有个活动，满200打50%。满200打50%？嗯。老妹儿啊，嗯，哥能跟你商量个事儿吗？什么事儿啊？你能把钱还给我，重来一次吗？哥，不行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个小丫头，你不早说，结完账时候再说。你小丫头片子，你羞坏了呀！小姨，嗯，你说生米煮成熟饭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怎么办呢？开饭！哎呦我的妈！妹，嗯，我来考考你。你考吧。两个光棍一样高，五个美女抱住腰，打一餐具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嗯，不知道是什么。哎，嫂子啊，张寡妇她大姨妈没了，你随礼去不？嗯，啥时候事儿？不知道。刚那会儿跟我说的，神神秘秘的，让我晚点去她家。他说那个大姨妈不是那个大姨妈。嗯，他不就一个大姨妈吗？他说那个大姨妈是例假。例假又是哪个村的？我也不认识啊。月经没了。你早说呀，早说我不就明白了吗？大姨妈、例假、月经、姐仨吗？哎呦，都没了。都怨你找不着媳妇儿，你赶紧随礼去吧。哎。哎，嫂子，那死仨随三十少不？不少，快去吧。那我去了啊。你还是不是个男人了？我也不知道，你定吧。我跟你说离婚是想让你哄哄我，你是不是傻？我哄你，谁来哄我？你心情不好我哄你，胃口不好我哄你，打折衣服买不到我哄你，口红没色我哄你，你同事比你漂亮我也哄你，明明都不是我的错，你却要随时随地不分场合不分地点要哄你，我是烘干机吗？关键你居然说你就知道哄我，我哄你也不行，不哄也不行，你到底要我怎么样啊？那我跟你一吵架你就不说话，你就不是个男人。我跟你说什么呀？跟我讲道理吗？我跟你讲道理，讲了你又不听，听了又不做，做了又做错，错了还不改，还让我闭嘴，说我凶你，让我道歉，道歉就道歉吧，道着道着你还真以为自己有理了。我错哪了？我错就错在我会说话。你说你是我女人还是我女儿？每次吵架都要离婚，
你是跟我过日子还是过家家？我真是累了，我求你了，饶了我行不行？我错了，我爱你，以后我不用你哄了，好不好？嘴上说是爱，行动全是伤害，那不是爱，那是坏。所有的女人不是需要捧着哄着才能活的，世界那么大，我觉得你一定找到一个属于你的。祝你以后吃饭有人喂，走路有人推，吵架有人哄。再见。你好，这里是民政局吗？对，是民政局。那我想问一下，我们这规定多少岁可以结婚呢？女的过了20岁就可以了。哦，那我都30岁了，咋没人提前通知我一声呢？你带户口本了吗？我今天出门啥也没带。那明天带着户口本一起来吧。哦，那我想问一下，明天我带着户口本过来，那结婚证和老公是不是一起发放的呀？有人。那老公是随机发放还是可以选一选？嗯，你这个呀，没货，没货。没货？那啥时候能有货呀？那有货的时候能不能提前通知我一声？我也想挑一个好一点的，帅一点的，有钱一点的。你有病吧？你才有病呢。那我都30岁了，我就不能选一个好一点的吗？你啥也不是。老婆，今天我穿的内裤你从哪里买的？在网上搞活动买的。买了几条？买了15条。咋了？还要买吗？哎，别买了，等穿完再买。还穿完？等穿完我小命就没了。咋了？你嫌它不好看呢？再说了，那内裤在里边穿的，又不是在外边穿给人看。再说看也是我看，我都看腻了，你还嫌我个啥？你说的这是啥话？哎，我问你，你这15条花多少钱？9.9，我好不容易抢到的。是不是还包邮啊？那肯定的，不包邮谁要啊？你就没看啥面料的？我看了，青纶棉的。咋了？不舒服呀？哎，舒不舒服咱先不说，关键是它一动，它噼里啪啦的起静电呢。是吗？还有这功能？你当电流了？你还能笑？刚才我回来的时候追公交车，一跑裤裆里噼里啪啦响，火星都冒出来了。人公交车司机停下车，拿着灭火器下来的。啊？还有那么夸张啊？夸张。我现在连屁都不敢放，我害怕爆炸，我现在忍着上厕所，脱了裤我才敢放，我害怕崩着人家。哎，对了，你也去买几条穿上啊，咱俩一块炸街去。哎呦我的妈！